这空桥牌就是这个故事，伊由海上来记载一段钓人归还的历史。那有一条歌谣是这样唱的：杨宗高，德宝山，九行道，大上呆；杨宗斌，德宝兴，九行道，三高星。方言就是宗高、基高、百业兴旺，宗斌、基宝、百业凋敝。今天来到了全国第一届桥牌文化馆，这个收藏有将近三万方的桥牌原件，还有其他一撮相关的资料，咱再来看一下。听讲过往呾，这个一方八五年在离开泰国的父亲，去到家乡日子结了十个邻女的桥牌，这是如今全国收藏年度最古样的华侨历史文物之一。在这个天地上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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